已经出差好几天了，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回来呀？园子，妈妈出差了，给你们留好了猫罐头，记得吃哦。罐头都要吃完了。哥哥，你还有罐头吗？我的罐头都要吃完了，没有了。那我的给你吧，可别饿肚子，我已经长大了，妈妈不在，我会照顾好哥哥的。妈妈走了之后，七宝要好好照顾妹妹哦。好的，真乖。妹妹一直对我都很好，我也答应了妈妈要照顾她。结果，我和你一样，一样的坚强。园子，对不起，这是我所有的罐头还有零食，我以后一定做个好哥哥。哥哥没关系啦，我们一起吃吧，妈妈也快回来了。好。